从前，在这片树林里，生活着两只彼此相爱的小兔子。有一天，小公兔决定去很远的地方，寻找那朵传说中的勇气之花，那样，小公兔就可以保护小母兔一辈子了。仰望，你要照顾好自己，等我回来。小青，停车！仰望，出什么事了？喂，你在听吗？